说到的尿酸高，咱们就要通过生活方式去干预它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去限制饮食的摄入，就是要低嘌呤饮食，那些嘌呤含量高的食物，像动物内脏啊、肉类，尤其是红色的肉，什么牛呀、羊呀之类的，这种肉类要限制它的摄入。另外的话，像一些就是煮的时间长的火锅，还有浓汤、肉汤，这都不能喝。另外还要限制什么？很重要的一点，饮料。你看现在年轻人为啥呢？尿酸高的小孩越来越多，有些还没成年的尿酸都高了。什么问题？饮料可多了，就是凡有这种果糖的饮料，它也是一个尿酸的大户。另外的话，包括咱们酒精，所有的白酒、啤酒、红酒限制，尤其是啤酒，嘌呤含量很高，含酒精的饮料也不要喝。另外的话，就是咱们鼓励吃什么？就是低脂饮食。你看咱们还合并一个问题，就是你的血脂，甘油三酯也是高的，看见没有？它其实很多这种代谢的指标是并存的，明白不？血糖、血脂、尿酸，甚至有些血压也会高。为啥我们现在把这个高尿酸叫第四高？以前咱们传统的都是啊，高血压、糖尿病和血脂，现在第四高就是尿酸也高，所以咱们要引起重视。平时呢要多喝水，勤排尿啊，适当的有时候可以喝一点碱性水，小苏打水啊什么的可以。但是最重要的核心问题是减重，减少你的内脏脂肪，你的血糖啊、血脂呀、包括你的尿酸呀，它都会下来的。